各位变态，大家好，我是魔王。这一次要为大家介绍的是 FC 版本的魔界村。很多人会说魔界村这么难的游戏，应该做一个什么一命通关的影片，让大家看看版主的高超技巧之类的啊。但其实魔王已经有做过街机版的魔界村影片了，虽然没有到一命通关的程度，也应该看得出来魔王对这个游戏是十分熟悉的。但是后来发现，像是无伤还是一道破台的影片根本没人要看，反而是一直死掉然后拼命骂脏话的自虐型影片会有很多人看，所以大家只想要看到人家玩不过去，然后一直崩溃跟哀嚎而已吧。好啦，我知道你们已经变态，但是因为这款游戏魔王当年就玩到滚瓜烂熟了。为什么呢？因为魔王家里很穷，每年只有新年的时候可以用压岁钱买一块新的卡带，买错卡带那一年就只能玩那个会让你吐血的片子。所以当年魔王一整年都在听僵尸呜呜叫，然后把整张地图都背起来，一边杀红恶魔，一边骂自己为什么要买这一块变态的游戏。而且网络上已经很多人用 TS 或 RMS 的模式，用一大堆无伤通关的影片了。所以与其做一个没什么人想看，但自以为技术高超只能自爽的影片，魔王决定最后还是用介绍游戏的方式来做这一集的影片。好吧，废话不多说，我们就开始这段地狱的旅程。1985年9月19日，卡普空在街机上推出了一款知名的地狱之作《魔界村》，开创了找死游戏的先河。由于游戏难度超高，但是在精心打造的游戏平衡性中，又有着巧妙的攻略性，使得该款游戏的玩家在通关之后有着极高的成就感。而当年在街机版本中，无数的玩家前仆后继的投币，并磨练着攻略魔界村的技术，也让本作成为了擦亮卡普空招牌的一款名作。在街机版本获得了成功之后，制作团队马上接到了移植任天堂的任务，所以在1986年的6月13号这一天，魔界村的恶魔们降临了任天堂。在和平的不列颠王国，平静的日子因魔界的怪物袭击而终结。王国的骑士们被迫与强大的魔界军搏斗。一天，王国的英雄亚瑟脱去盔甲，正在山丘上休息，以治疗战斗后的疲劳。躺在草丛中的亚瑟旁边，还有王国的公主身影。亚瑟和公主度过了一段安静的时光，暂时忘却了战斗后的疲劳。但是魔界之王却不放过他们。恶魔撒旦突然出现，瞬间带走了公主。于是亚瑟便一跃而起，披上盔甲，为追击公主而奔入了魔界。魔界村具有个性的角色非常多，我们直接就来介绍几个比较著名的游戏角色。骑士亚瑟是游戏的主角，也是不列颠王国的大胡子骑士，游戏中被设定是28岁。不列颠王国的公主也是亚瑟的情人，后来被撒旦抓走。在本部作品中，她的设定是16岁。游戏设定叫做 Kilevina， 也就是西方亚瑟王故事的皇后 Guinevere 作为原型。红色的中型恶魔平时不会动，但一旦你靠近或是用武器攻击它，它就会开始以极快的速度在空中飞翔，并使用撞击和火球攻击。因为它经常飞在空中，所以攻击起来十分困难。即便你逃跑，它会到处追着你。尽管它的设定只是一个小兵，但一开始就以压倒性的力量持续地玩弄着亚瑟，让人留下了深刻的印象。特别是开发人员以精密的程式、巧妙的飞行躲开玩家的武器攻击，让人惊叹这个角色似乎从游戏中活了过来。大男我都叫他阿普里，出现在第2、第5跟第6关，通常会左右走动，当他发现亚瑟的时候就会往亚瑟冲过去，或者当亚瑟来到他的正下方的时候，他会向地板的细缝丢出铁球来攻击。由于他的耐力非常高，连续攻击10下才能打倒。一角兽是第1关跟第2关的首领，也是一个独眼独角的巨人。他在第6关的时候会以小兵的形式出现，一边重复的行走跟跳跃，一边射出子弹进行攻击。尽管他的体型很大，但他的速度很快，而且可以大范围的跳跃，需要10次攻击才能击倒他。在任天堂的版本中，十字架的攻击对他是没有用的。龙是第3跟第4关的首领，在第6关也会以小兵的形式出现，一边在空中飞翔，一边用撞击跟火焰攻击。他受到攻击之后，身体会逐渐缩小，需要连续攻击他的头部8次，否则无法击败他。在任天堂的版本里面，长矛的攻击对他是没有用的。
撒旦是第5关跟第6关的首领，在空中飞行，并且会用子弹攻击的大型红色恶魔。只有在翅膀张开拍打翅膀的时候，攻击才会起作用，需要6次攻击才能击倒它。在任天堂版本中，长矛跟斧头的攻击对他来讲是没有用。大魔王 Goliath 在最后一关可以1对1的跟他战斗，他会左右移动，并且从头部跟腹部喷火攻击你，要用10发十字架的攻击才能打败他。他的原名是 Goliath， 源自于希腊神话的 Goliath。在大魔界村之后的作品被改成 Astaroth， 源自于所罗门72柱魔神的 Astarte。根据负责本作游戏设计的藤原德郎表示，本作与战场之狼是同时进行开发的。关于这部作品的恐怖风格，主要受到了漫画恶魔人的影响。藤原表示，比起战场之狼，他更享受开发这部作品，但他还表示他没有想要制作续集，因为开发完之后，他感觉到非常的疲惫。由于街机版是以商业用途为前提设计的，也就是要你不断的一直投币，所以当年在开发街机版本的时候，藤原会进行现场测试。当他发现玩家在预定的场景中没有太多挣扎就通关的话，他会立即回到公司进行程式的修正。其实这是很变态的。另外，本作登场了红恶魔 Redo Arima， 他的名字是当时卡普空的公司职员一位负责程式设计的有马俊夫的名字，因为在开发部门被称为 Redo Arima， 也就是红色的有马，因为当时有马先生只要一生气就会满脸通红，所以其他的工作人员就在这个前提下创造了这位让许多玩家感觉到作呕的红色恶魔 Redo Arima。故事最早是以不列颠的亚瑟王与圆桌武士的传说作为原型设计，主角亚瑟的骑士造型就很明显了，而初代魔界村的公主更是直接以亚瑟王的皇后 Guinevere 为名。这个设定在海外却被认为是抄袭了神圣的亚瑟王传说，特别是游戏初登场的时候，主角脱光衣服跟公主躺着的场景，被认为是影射了皇后与骑士 Lancelot 的出轨故事，引起了很大的批评。所以后来在续作大魔界村的时候，把 Guinevere 的名称改成了布丁布丁公主 Princess Bling Bling， 未成年的16岁也改成了19岁，原先的不列颠王国的公主也改成了某王国的公主。游戏一开场，主角脱光衣服跟公主躺在坟场的场景，对于玩家来说应该是很震撼的吧。其实故事设定是因为主角亚瑟在经过一场惊心动魄的厮杀之后，终于取得了进攻魔界城的地图，因为受伤才脱下了盔甲休息，然后公主在旁边帮他疗伤。所以后来进入各关的时候看到的魔界城地图就是抢来的这张地图了。其实一开始看起来设计是没有什么问题的啊，只是很正经八百的场面啊，但不知道为什么在海外上市之后，就居然变成了野河的场景。你们说，一个28岁的大胡子脱到剩下一件内裤，在野外跟一个16岁的未成年少女，是能干出什么好事？也因为这个原因，后来才将公主的年龄更改成19岁。再来将公主的名称改成了布丁公主，不列颠王国也改成了某王国。说到这里，魔王只能说，心里是什么，看到的就都是什么。我看到的明明就是他们都在野河啊。魔界村移植到任天堂之后，由于主机的性能问题，每一秒顶多只能够处理20个 frame 的动作，使得游戏在上下楼梯还有跳跃的时候都很容易直接死掉。另外制作小组希望能够尽力还原街机的原味，加上了原先游戏很容易死掉的变态设定，使得本作成为了 FC 上面一款找死型游戏的经典。当时市场上玩家的评价就是魔界村第一关的难度差不多就是其他动作游戏最后一关的难度。本作的特点就是难度特高，但是它的玩法跟精致的游戏平衡却获得了很大的人气，同时也大获成功。作为卡普空早期最流行的街机游戏之一，后来移植到各个版本上，同时也销售了许多续作和相关产品。FC 版本的魔界村累计销售已到达了164万，同时名列100万名作之一。但其实受限于 FC 的性能，使得移植于任天堂的魔界村难度反而提升了。最奇怪的就是这种找死型的变态游戏还是有很多支持者。
就有人问魔王了，像这种变态的游戏，到底要怎么练才能玩到破台或通关呢？很简单，其实你要做的事情就是这样。对，就是一直死，一直死，一直死，死久之后，你就会通通都背起来了。觉得很变态吗？但是魔王看起来，其实你们也一样变态啦。好，那这款魔界村就简单为大家介绍到这里。我是魔王，一个外表跟内心一样变态的中年阿伯。我们下次见。